美国联准会内部正在酝酿一次超过1个百分点的利率大转向。台积电股价刚攻上历史新高，2330目标价达2330元。辉达和英特尔各显身手。第一点，我们先看总经风向。联准会理事米兰表态，因应目前经济情势，2026年有必要降息超过1个百分点，等于预告至少100个基点以上的降息空间。更敏感的是，现任主席鲍尔预计5月卸任，接下来提名谁接任，以及新主席如何看待 Fed 的独立性与抗通膨目标，将直接牵动2026年全球资产定价。第二点 ，AI 产能战的核心就是台积电。1月7日，台积电股价来到新台币1705元，创历史新高。高盛最新报告预估，台积电为扩大 AI 晶片先进制程，至2028年将投入1500亿美元资本支出，并把目标价一口气调高到2330元。市场同时关注1月15日法说会，美国543奈米产能维持满载，台积电预计自2026年起调高每场晶圆价格，以维持约60%毛利率。营收在 AI 基础建设带动下，有机会推升到1200亿美元规模。与此同时，摩根士丹利在2026半导体展望中维持大中华半导体具吸引力，点名随着 Google TPU、AWS Trainium 等自研晶片放量，联发科、世芯 KY、创意电子等 ASIC 设计服务厂将拿到云端客户新一轮订单。第三点，全球 AI 硬体军备赛进入新回合。在 CES 2026，辉达执行长黄仁勋透露，中国对 AI 晶片的需求相当高，并确认下一代 Vera Rubin 架构已进入全面生产阶段，预计2026年下半年出货，号称可把算力效能提升3.3倍，锁定更大型推理模型与资料中心升级。同场的英特尔则推出首款采 18A 制程，在美国本土生产的 AI PC 晶片 Core Ultra 第3代 Panther Lake， 具备16核心与强化版 X13 GPU。新款 Dell XPS 等笔电最快1月27日上市，主打电池续航超过40小时，意图在 AI PC 战场翻盘。如果你觉得这样的整理对你有帮助，记得按赞订阅支持我们。国内外总经与科技速报，我们明天见。